哇塞，这个小区跟酒店似的，看看小区的楼下，然后这个旁边就是购物中心，你走路都可以到海边的。这一间是带大阳台，看见前面的大海了吗？太厉害了吧！你住在这儿，晚上坐在这个阳台上，看着前面的大海，哇塞，无敌了这个景！这是你家的私人阳台。也可以放一些遮阳伞，搞聚会都没问题。看一眼我们的租客，非常棒，把自己的房子布置得跟展厅一样。这是其中一间卧室，然后另外这一间是主卧，自带洗手间、衣柜，上面空调，厨房在这里。然后这边是洗衣房、储物柜。看一眼这旁边堤外的商场。前面还有特斯拉的超充站，这还一个骑摩托车的，过来看看，哪位彦祖 ？Hello， nice to meet you. Hello, how are you? Good. 这会儿来到了这个双车库，5房加 study 的 house， 楼上还有4房，客厅、餐厅、厨房、后院。这儿今天来提前把水打开，帮房东浇浇水。这个草是什么情况呀？有朋友了解吗？刚拿到钥匙，是不是拿钥匙之前浇的水比较少？这几天正好下雨，看希望这个草能多长出来一些。先提前把这个空调电扇都打开，楼上分区的空调。哇，好像要下雨了，这天上这云彩越来越厚，越来越黑。对面是公园，然后这边是公寓，后面是火车站，前面这一排 house。看一下楼下这个公园，这有一个网球场，草地可以遛狗，对面的 house， 还有乌云，好像要下雨了。哇，这是西班牙产的车，好像是，帅啊！这是一进门，好大呀，这个门。这边放了一个鞋柜，这边可以上楼。车库、厨房，哇，厨房上面这做了灯带、储物柜。客厅、餐厅、后院，非常不错呀。哎，这个草一看就是有人维护啊。洗衣房。这边有一个半个洗手间，周六穿得像中介点。楼上上来这边洗手间，卧室，这边一个卧室，这不小。主卧的洗手间，浴缸和淋浴。楼上的卧室，楼上另一间卧室，双主卧。哇塞！然后这边一个梳妆台，哇，这个是一进门，这好大呀！右边双车库，然后你前面还可以再停俩。这边下面一个洗手间，这里一个房间，楼梯下面也可以当储物间。厨房，哇塞，客厅。这个就没摆上家具呢，摆上家具非常大。这里边是洗衣房，看一下这个客厅、厨房，很大这个面积。前面是小溪，绿化，用的都是双层的隔音玻璃。然后上楼看看先。这是楼上的一个厅，哇，这个厅好大呀，对着前面的树林，隐私也很好。然后这是一个主卧，哇。有点夸张了啊，这个主卧这么大，而且主卧的这个隐私也非常不错，都是对着前面这有一个小河，前面这有一个小河，看到了吗？一排的衣柜，主卧的洗手间、浴缸，然后这有一个洗手间，这有一个卧室。卧室基本都是冲着前面那个 creek， 这里还有一个客厅，
这加上楼下3个客厅啊，这个也是一个主卧。哎，这套不错，也是带浴缸的一个主卧。这是一套5房的。